谢谢你，你很勇敢呢。你现在害不害怕 ？Little bit。特别的一场，然后你们要唱生日歌吗？唱什么语言啊？祝你生日快乐，你很勇敢呢。你现在害不害怕 ？Little bit。我们也可以轻轻当挡一下。活到这个年头，其实对于生日真的只有一个愿望，希望大家都开开心心，世界和平，大家身体健康。所以我要谢谢我的家人。你可以翻译一下给爸爸吗？很简单的，我要谢谢我的家人。Thank you for the family。因为你们就像我的天使一样。Like my angels? Yeah。你们的到来让我的人生变得不一样。Like you come here make my life better? And different。你们的出现让我的人生从此不再孤单。Like make our life like together? 孤单，你知道孤单是什么吗？不知道，太好了。我希望你永远都不知道孤单这种感觉。因为你永远都会有爸爸妈妈的爱。I love you。我对他们感谢的话，我是真心的想表达。因为我们回家，其实我们也是平凡的夫妻，也是平凡的爸爸妈妈，我们每天生活还是跟大家一样，要面对不同的问题。所以我很感谢我的先生有一个唱歌的老婆，然后他要给双倍的爱护给我，照顾好家庭，让我好好的继续站在这个舞台上面给大家唱歌。谢谢 Thank you so much。 妈妈我最好我的